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心思驿站，我是 Coco。 今天我们来分享的主题是，当一个女人对你不满足的时候，才会有这三种表现哦，男人一定要懂。第一点就是非常的爱生气。女人有的时候生气，她自己都不知道，在男人的眼里的话，就是怎么看都是无理取闹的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这都是女人让男人注意到她的一个最好的办法了，并且也是有很多女人喜欢这种方式来表达自己的不满足，希望男人能够懂得自己的一个意思。第二点就是非常的爱抱怨了，因为她是不高兴嘛，所以她就会经常的抱怨的方式来告诉你说他不高兴了，说他生气了，说他累了，说你不关心他。其实所有的一切抱怨都是在告诉你他想要你干什么。第三点就是经常的情绪失落，当女人总是生气到抱怨的时候都没有得到你的一个回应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呢他就会变得很失望了，这时候你们的感情就可以说是已经出现了一个危机。如果是一个女人情绪失落的时候，就是在压抑自己的情绪，如果一旦你没有及时的发现，她就会对你特别的失望，同样也会对于这一段感情都是非常的失望的。希望男人们都可以懂得女人这些小脾气哦，这样才会对她更加的好了，更加的理解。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对本期的话题有任何好的意见，期待你的留言分享。同时喜欢我们节目的记得帮忙点击订阅、点赞加收藏转发。